不及了，你听听外面的惨叫。你知道我是谁？我是皇亲，我还姓窦。就因为你姓窦，就可以把官仓的粮运到自己的府里吗？天旱水灾，年年都有。今天就算是皇上来，也要念及他老祖母的面子，让我3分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杀我呀！杀我呀！给我杀了他！是否连朕也要让你几分啊？说得真好，权大有靠山，皆可肆意妄为。朕现在就下旨，立即开仓，就从太守府开始。诺。奴婢觉得，既贵为天子，当心系天下，体察民情。这次出宫，真要好好视察。陛下以民为本，奴婢替百姓谢过陛下。你确实不同，明白朕。这萱草就是这样，今早还开得正欢，到现在却耷拉着花骨朵了。朝开暮落，人说这让人忘忧，可是忘忧也是忘情，只怕这是缘尽情逝的意思吧。这寒兰竟然能在寒冬屹立开花不止，还能吐香，足证其坚毅不凡，不可多得。就像他，陛下，冬寒夜冷，要顾惜龙体啊。喝点酒，暖暖身吧。朕曾答应给他的住所种满兰花，这个承诺竟然还没有实现。陛下微服暗访，兴利除弊都快1年了。等冬末粮荒稍缓，或可考虑先回京城。京畿不可长久无主。余下的调动，臣愿请命替陛下分忧，请陛下主奏。好，朕就命你南下调停。臣领旨，必不负皇恩。吓到你了吧？你也是来拜祭瑞姬的。今日是瑞姬的生祭，不想她寂寞，我过来陪陪她。1年多都没到这里来了，想不到竟一尘不染。姐姐刚才一定费了不少功夫吧？我也曾经照顾过瑞姬，知道她爱美。所以带了些绫罗，准备帮他布置一下生前住过的地方。可惜物犹在，人已废。瑞姬曾教导我说：“聘则为妻，奔则为妾。”皇后之外，其他的妃子都是未经婚仪，算不上妻子的。瑞姬也曾这样教过我，新宠何其多，旧人除了无止境的等待，还能怎么样？谁叫皇帝无情了？这或许是我最后一次来拜祭瑞姬了。为什么？下月15就是出宫典，有意出宫者均可上报。由皇上选择定夺。可以上报出宫吗？这是难得的机会，
不会常有的。或因天灾战祸，汉宫要克己简朴以酬天；或因嫔妃宫女侍奉久了，宫里要弃旧迎新，才会让我们自己上报出宫。与其长居深宫，盼不来皇上，倒不如趁现在还年轻，出宫和亲人团聚。这样的话，还能重获新生。我先走了。什么？出宫？你疯了不成？你叫我们来就是想告诉我们这个？卫青，你赶快去劝劝你姐姐。姐姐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我已经向少府报了名字。是因为皇上回来几天了，还没来看你吗？哎呀，你会不会中了人家的圈套啊？说不定那个什么赵姬，逢人就劝说让人家出宫，好让自己得到专宠啊！你相信他？不信啊！就算他曾经照顾过瑞姬，也必不跟他亲厚。瑞姬不爱酒，偏爱甘草汤。瑞姬不喜欢艳色绫罗，他根本无心忌瑞姬，只是做个样子罢了。那你明知道这样，还是决定要出宫？正是因为这样，才必须要走。皇上刚回来，想我走的人已经出手了。我这次不走，还会有下次。自从我入宫以来，后宫就天翻地覆。我若不走，只会平添皇上的烦恼。子夫，你就是为了不让皇上心烦？我一无家室可助皇上，二无寸功可扬圣德，留在宫里只会引来一片酸风度雨，徒添皇上的烦恼。那么如今，我除了离开，还有什么选择呢？我真是看不过眼了。到现在为止，你还是为了皇上，而他回来都没来见过你，真是无情啊！或许皇上不是无情，只是忘情。不过这样也好，我能安心的做个了断。可怜我千辛万苦要进宫来，你却要走了，那我们嘉儿……子夫走，我也走。母亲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去跟公主说，让她安排你出宫的。哎呀，怎么来来回回一场空啊！哎呀，你不要只是想着你自己好不好？姐姐，你真的舍得吗？不遗憾，不留恋。没有遗憾，只想再见皇上一面，哪怕只远远的看上一眼，也都好。你若真的再想见他一面呢，也只有出宫了。届时皇上会亲临出宫典。哼，世事就是这样，要留就不能见，想见呢就不能留。留不能见，见不能留。陛下，出宫典明日午时举行，宫人名单在此，请陛下过目定夺。陛下，启禀陛下，段仆夜快马来报，在长阳5日，良灾已经得到缓解，请陛下放心。接下来会继续南行，再回长安。你去处理吧，朕就不看了。诺。等朕批完这些奏折之后，今晚就去掖庭吧。臣这就替陛下去安排。皇后驾到！陛下圣安。啊，起来吧。臣妾知道陛下回宫后通宵达旦批阅堆积下来的奏折，所以臣妾亲自备了饭菜，让陛下可以稍事休息。陛下你累了，再这样下去恐怕龙体违和啊。
臣妾伺候完陛下用膳后，陛下再蒙国事吧。臣妾定不会出声打扰，只盼能陪在陛下身边。好。你还笑？人家就要骨肉分离了。哎呀，能分几天呢？子夫都走了，你还怕公主不让你出宫啊？哎，子夫，这个呢，是在集市上买来的，物虽轻，但情意重，你要挂在身上，记在心里啊。哼，谁要想着你呀？脸皮真厚。易叔叔，谢谢你。啊，我们走了。娟儿，母亲。原来冥冥之中，朕与你早就有丝丝点点的牵连，而如今上苍既然如此安排，看来朕的这个决定没有错。子夫，你注定就是朕的女人，即使前面有艰难阻力，都值得朕把你留在身边。只有皇后一个人。皇上国事繁忙，无法抽身，这出宫典礼就由本皇后主持。掖庭宫人恪守其责，克勤于邦，遵礼守制，敏惠柔明。今特予赐赏，以慰其劳，犒其功。皇上皇后恩泽后宫，令宫人归其家，复终身，自其阴驾，天自降福。诸位，皇上驾到！陛下晚安。参见陛下。陛下，出宫典礼已毕，陛下劳累，不是说好臣妾代劳就行吗？这些出宫的嫔妃侍女，或服侍过朕，或曾为朕办过事。今日出宫，朕也该亲临话别。感谢诸位报效皇室，忠心事主。今日出宫归家，祝愿以后诸凡顺遂，自其阴驾，福泽长存。
只要你和魏姬脚踏出宫门，本公主给你的赏金，足以令你下半生安枕无忧。子父，别难过了，出了宫门，一切都过去了。参见陛下。起来吧。谢陛下。敢问陛下，召见奴婢有何吩咐？你为何要出宫？是受了威胁，还是被人为难？但愿听你一句，无可奈何。无人为迫，没被为难，更非无奈。是奴婢自愿走的。为何要走？因为奴婢没有留下的理由。两情相悦不是理由，其遗偕老不是理由，难道名分位尊才是理由？荣华未享才是理由？还是日久情疏才是理由？执君之手，同入宫门；伴君之侧，共赏殿宇。岂怪名分未尊？皇宫衣风十足，日子无忧。岂言荣华未享？天子后宫妃妾百千，能得一朝宠幸，已属万幸。岂愿日久情疏？那你给朕一个走的理由。奴婢一无功名，二无家室，实在无法帮陛下建功立业。若贪恋至情，令陛下家无宁日，宏图难展，奴婢罪该万死。这么说来，你是为了朕好。可你言下之意，是说朕得靠后宫姬妾之家世，才能稳妥的当个皇帝，是吗？陛下恕罪，奴婢本意并非如此。可你刚才不就是这么说的吗？既然你这么为朕着想，这么一走不就如你所愿了吗？那你刚才哭什么？朕问你，你哭什么？奴婢为何而哭无关宏旨，只求陛下放奴婢出宫。你这么想出宫？好，你回答了朕，朕满意了，自然让你出宫。为什么回答不出来？是舍不得朕吗？抬头看朕。明明舍不得，却决意要走。走了，朕会心安吗？你当朕是什么人？你以为我孤身在外，不会对你怀猜？没想过玉环归在。陛下，若是你记住我的情谊，
就不会为着自己无家室，怕给朕添麻烦，说走就走了。都是奴婢的错，奴婢实在不敢相信陛下思之念之，想归来相见的竟然是奴婢。为什么不敢相信？你可知道，每晨更衣，朕便忆起上衣轩中的纤纤玉手，路上清风吹拂，便想到玉河船上的悠悠青丝。夜里抬头看星，便惦记长安城里待朕守护之人。我刚才见你在出宫人队伍之中有多难受，我好想质问皇后，是否是她逼迫你离开？又猜想着，难道是朕回来之后，为了如山的奏折没有及时找你，你就失望要走？你可知道，朕心如刀割。陛下恕罪，你的确罪该万死，但是为了你的眼泪，朕可以免你死罪。只是你轻忽朕对你的宠爱，一定要重重受罚。朕罚你这辈子再也不许离开朕。无论什么理由，即使说什么为朕好，朕也不允许。知不知道？奴婢知道。以后，朕要你每日都替朕祭神。陛下后宫姬妾如云，怎能如子夫每日替陛下祭身啊？姬妾虽多，可却只是形势所逼，非朕所要。就如皇后，大家都认为金乌之诺，朕我二人情谊早定。可许诺之时，朕还是个孩童，哪知男女之情？直到遇见你，才知道何谓挚爱深情。陛下，子夫一直有样东西想要给陛下。子夫这一年的心意全在此丝锦之上。陛下出宫之后，子夫便将思念化作丝线，从抽丝到挑丝，再到织出丝锦，再用丝线将这国土一一绣上。边绣边想着陛下身在何方，在做何事。这是国谷，盛夏之时，恶殍处处。朕再次开仓赈灾。你说过，儿时曾因天灾流离失所，此乃池阳。隆冬之时，漫地飞雪。朕在此发放寒意。夜深人静之时，就想起你首次在宫中过冬，孤苦伶仃，是否能穿暖吃饱？子夫一切都好，只是想陛下。幸好绣着绣着，陛下的天下尽在其中，仿如看到陛下
君临天下。君临天下，这天下天灾人祸不绝。这次外巡，让朕对百姓生活之苦体会深刻，所以现在，朕一定要改革朝政，整肃宗亲大臣的歪风败气，拿他们的不义之财来富民强兵，防御外敌。陛下，到那时候，朕便要与你踏遍九州，到此图上的每一个角落，亲督百姓，和乐富足。那子父也要在这图上绣一个和字，祝我大汉天下和乐富足。好，你既贺朕天下和乐，朕也赠你何场乐剧。陛下，陛下恩准沈家陪在子父身边，以示厚恩，子父就不需要。白明在。传朕谕，为子夫田和乐意，绘制兰心，即日起赐居兰陵殿。诺。哎呀，这和以前就不一样了，哎，是不是？这回就好了。哇，哎呦，真是华丽呀！哎呀呀！你看，哎，这边，你看，哎呦，真好啊！哎，你看这啊，子夫，这里精致素雅，真与你相称。皇上真是有心思呢。我就说皇上记挂我们子夫，爱屋及乌，连我和易老头都跟着迁进新殿，可见我们子夫多得宠啊！肯定很快就要封夫人了。哟，之前不是说什么帝皇无情吗？你知道什么叫此一时彼一时吗？就知道挑人错处。你呀，先好好读书，长点见识吧。喂，其实我觉得这次啊，还真的是多亏了易叔叔，要不是他送给子夫挂饰，引得皇上回头看，说不定啊，子夫出宫了，皇上也不知道呢。歪打正着走运罢了，而且是借的子夫的运。无论如何，都要谢谢易叔叔。哎，听到没有啊？听到没有？这才像话嘛！姐姐，看我带谁来贺你？段大哥。魏姬。段大哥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刚从南方回来。听说你之前要出宫。都过去了。这兰陵殿看起来不错，简直是好的没话说。段大人，你回来的正是时候。今天大家啊在这设宴，贺兰陵殿的新主，我们个个都会下厨做菜。今天啊，就把自己的拿手菜煮来一同尝一尝。好。段大哥，你也留下来吧。今天啊，姐姐亲自下厨，肯定有咱们俩愿意吃的杏花糕了。如果大哥要不在的话，我可就全吃了。好，难得一回京就有子夫这桩喜事，我就和大家热闹一下吧。好。哎，段大哥，你南巡回来一切可顺利？还算顺利。我刚才进宫把赈灾的事情禀告皇上，皇上心怀大志，要立久安之策，助民解困，决议平抑物价，均粮均富。这样是好，可是行得通吗？皇上说可行，而且势在必行。只是这旧制年深月久，里面利害关系根深蒂固，阻力也必会极大的。皇上说是均粮均富，分明是要打击百官利益。说到底，皇上此举还是要掌握朝政，挑战太皇太后。的确如此。如今皇上以疏解民困为理由，太皇太后怜悯苍生，未必会反对。大人，舅父有事吗？臣启来密报，吉安在河南开了粮仓。岂有此理！河南郡太守陈契，那岂不就是窦太主的夫君，唐一侯的亲侄子？吉安也真是够大胆的。臣启已说明，粮仓中是军粮，他连军粮也敢动，才叫胆大。吉安不是去河内视察火灾了吗？怎么去河南开仓？谁命他开仓的？
肯定是脚趾散开呀。舅父，你刚才说这是密报，那么皇上可知此事啊？此事皇上应该还不知情吧？那就即刻行动，时恐有变。什么调度困难，纵容贪赃，其实都是在互相包庇。这些宗亲争权夺利，就说是刘家、太皇太后、窦家的，还有皇太后王家，爱到自己的利益时，谁还顾念自己个亲戚？陛下息怒！息怒，这关乎天下安危、百姓生死的事，何以息怒？你们谁都不许再插手！陛下，怎么了？又是谁来求见？要朕体谅这个照顾那个。是丞相许昌和御史大夫庄清宅，还有是。参见陛下。参见陛下。丞相拟好新政细节没有？陛下，臣等有要事要询。说。不知陛下派业者结案，持节出使河南，可是？什么河南？河内火灾连千户，百姓流离失所，朕特派结案去视察。丞相是为新政奔走，把地方赈灾抛诸脑后，还是另有深意？臣不敢。只是地方官员报称，结案在河南，持节逼令河南太守陈器擅发官仓军粮。既然是陛下派奇案去河内，看来吉案在河南的所作所为就是交旨了。臣正是交旨，罪臣吉案，拜见陛下。吉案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回陛下，臣这次解河内灾民之困后，回京路过河南，见河南水灾缺粮，饿殍遍野，导致父子相食。臣权宜行事，持节发河南仓粟，以赈灾民。陛下，结案既是赈灾，情有可原。结案放的是军粮。陛下，兵法云：“军无粮，则必亡。”够了！臣大胆，但不能不见。只恐陛下日后政令不同，军威有损呐。臣宁伏法，以挽军威。来人，将吉案下狱戴罪。陛下，一个小小的吉案，已能随便开仓。若新政已出，货粮周转，朝廷鞭长莫及，恐怕天下官仓尽开，这政令万万出不得呀！参见陛下。快来，快来，陪朕投壶。也不知道今日怎么了，手感极坏。就等你给朕添添运气。小臣的手气哪及得上陛下分毫呢？不过陛下，臣倒有一事要向陛下禀告。说。臣闻说丞相准备向东宫禀报结案开仓之事，以此游说太皇太后力阻新政。陛下，结案私自开仓，兹事体大，如今又涉及到新政，恐怕非议更多。何不？不用说，新政不推，其他事朕也不管了。邓弘，传朕口谕，明日不早朝，朝政之事就由丞相许昌和御史大夫庄清宅代理。陛下，反正朕做什么都受阻。不如去上歌舞之韵，听丝竹之声。陛下。
是子夫琴艺不精，琴音不妙，未能让陛下忘忧解愁吗？要不是你的琴音，朕的怒气早就把朕憋死了。来，子夫。朕还是皇帝吗？陛下为何这么说？帝皇号令天下，管治百姓，可朕这个皇帝却连朝臣都管不了，政令连未央宫门都出不了。人难免都会偷安懈怠，让自己过得舒服些。陛下要改革，大家自然心生恐惧，想要固守旧制。但以陛下的才智，有什么能难倒陛下的？是吗？子夫初见陛下之时，陛下还不尽了解民情。现在呢，陛下已是多次出巡、体察民情的亲民皇帝了。还是子夫最知朕的心呢？陛下怎么了？若朕真有应对之策，却要陷你于难，你愿意助朕吗？陛下是子夫的天子，就是子夫的天，能为陛下的千秋大业尽一份力，无论如何，子夫都愿意。好，这几天，朕想在你这兰陵殿静思，不要任何人打扰，只与你的琴音作伴。皇后，请容奴婢痛传。皇后，皇后，请容奴婢痛传。皇后金安。魏姬，本皇后是来送糕点给皇上的，你让开。皇上正在歇息，奴婢不敢打扰，还请皇后恕罪。莫非皇上身体抱恙？春玲，去传太医令，我要去看看皇上。你敢拦皇后？皇上有旨，静思期间不许任何人打扰，还请皇后先回。若皇上召见，奴婢自当亲赴交房殿请假。你说什么？别以为你得宠就可以得意忘形，我可是皇上的正妻，我要见皇上，岂是你这个下人能阻挠的？给我滚开！奴婢虽是下人，但皇上是天子，也是奴婢的天。皇上要奴婢守住此门，奴婢绝不能退半步。放肆！滚开！奴婢身负皇命，还请皇后自重。哼！皇后乃后宫之首，应该母仪天下，还请皇后谨遵圣旨，以作表率。等皇上出来，看我怎么惩治你！皇上是天子，也就是奴婢的天。皇上要奴婢守住此门，奴婢就绝不能退一步。奴婢身负皇命，请皇后自重，谨遵圣旨，以作表率。你的女儿，堂堂大汉的皇后，刚才就被他挡在他的门外。你叫我忍，结果我却如此受欺负。你是不是说皇上在兰陵殿闭门不出，连你都不肯见啊？哼，那很好啊。好？怎么好啊？皇上只顾着和那个小贱人同乐，连见我一眼都不肯，还吩咐那个贱人来挡我。这才好啊！真是天助我儿啊！皇上留在兰陵殿不出，越久就越足以构成魏姬魅惑圣上之罪。哼！莫西王下，褒姒灭周，女子祸国，素来是历代皇帝甚为忌防的呀。母亲说的是，这件事情要是让祖母知道，看他怎么收场。哎，你可先别着急，还要忍啊！你现在只管好好孝顺祖母，侍奉在侧。再过几天，让人看看
哪一个是贤德皇后，哪一个是妖媚姬妾。到时候祖母自会为你做主的啊。常总管，公主，准备马车。我和君侯用过早膳后，就进宫夜见皇太后。诺。还有，吩咐马奴，马车要绕道，不要经过长信殿。切记，千万别惊动太皇太后。诺。参见公主。你休假结束来这里辞行的？是，承公主厚恩，许我在藏书阁中沉浸书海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卫青受益匪浅，刚刚看到这卷，不知可否借回宫中详阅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准你随意借阅，以后不需要再问我了。谢公主。对了，你离宫之时，有没有人跟你提起皇上的事啊？皇上？何事？没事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哎，公主，公主急着进宫，是不是有什么事情？公主特意问了卫青，莫非此事跟姐姐有关？皇上久留兰陵殿，闭门不出，皇太后急召我进宫。前阵，姐姐跟我说，最近先不要去找她，说皇上在兰陵殿议事，不方便让我去。此事一定别有内情，求公主从中斡旋。这件事我自会处理。我此次进宫，就是要看看到底出了什么事。你担心你姐姐，我又何尝不会担心我的弟弟？没别的事，你先回去吧。不用叫医公，你就煮上次的润肺汤给我喝就好了。快去叫楚公主。诺。你怎么了？我刚才出去前还好好的呢。公主啊，你我果然灵犀相通，才智相当啊！都知道如今是装病最适宜。什么装病啊？啊，母后为皇上闭门不出而急召公主，此时进宫，把人请出来，则得罪皇上；请不出来，则得罪母后，甚至太皇太后。不管得罪谁啊，都没好日子过呀。真是劝也难，不劝也难。还是装病不进宫是最好啊。说起来，都怪那个卫子夫，总给我们惹麻烦。皇上留他在殿中，若他被冠以什么罪名，肯定又会牵扯到我们。如果要说为难的话，我们不入宫，就是为止，是死罪。更何况，就算那不是皇太后和皇上，也是我的母亲和我的弟弟，怎么能不理呀？哎，公主啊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哎呀，真是头痛啊！如果头痛的话，你就继续头痛下去吧，我自己进宫好了。哎，那最好呀。这要是出了什么岔子，还有我在外面张罗打点嘛。哎，公主啊，你一个人真的能行吗？啊，一切小心啊，记得用完早膳再起行，不要饿着啊。公主，你怎么在这里？公主抱恙，卫青想护送公主进宫。另外，卫青刚去厨房取了一些款冻花露，让公主润肺止咳。你怎么知道？虽然公主强装没事，但是卫青看到公主一直在咳嗽。你是想随我进宫看你姐姐吧？卫青担心姐姐，也担心公主。好吧，走吧。待会儿进宫后，你马上回建章宫，不可以久留，尤其不要去兰陵殿。可是姐姐有事，卫青想去看一下。你去有什么用啊？如果子夫真有事的话，你凭什么帮他？这件事情关系朝廷后宫，且惊动皇太后，你掺和进去，不但于事无补，反而会令此事更加糟糕，对皇上和子夫都有害无益。好，卫青知道了。卫青护送公主进宫以后，立刻回建章宫。
不多说也不多问。那就好，走吧。皇帝连日闭门不出，我昨日召见他都没来，今日又不早朝，实在叫人担心呢。皇上心正受阻，应该只是一时之气，所以才会。一时之气，过这几天也该闹够了。禀皇太后，马车已备好。走，去兰陵殿。女儿啊，你一直和皇帝亲厚，魏姬又是你一手提拔的，你要想办法把你弟弟劝出来，否则这事让你祖母知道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祖母也是很疼皇上的，只要跟祖母好好说明，祖母她也不会。只怕有人添油加醋。魏姬先前与皇后母女风波不断，我听说这魏姬连皇后都敢拦阻，我倒要看看我这个皇太后去，她敢不敢拦？走。段大哥，你回来了，事情办得还顺利吗？一切都很顺利，就是担心你这里的情况。段大哥放心，我能应付的。子夫，皇太后与平阳公主来了。皇太后驾到！参见皇太后，参见公主。都起来吧。谢皇太后，谢公主。皇上多日闭门不出，皇太后担心皇上龙体，过来探视。魏姬，去把皇帝请出来。请皇太后恕罪，皇上不想见人。皇帝连亲母都不见，还是你不让皇帝见？请皇太后恕罪，奴婢不敢。魏姬，宫中谣言已起，说皇上沉迷声色，荒废政事。如若事情闹大的话，只怕会玷污皇上英名。皇上并非沉迷声色，只因朝事不顺，心情烦躁，才会闭门静思。还请皇太后、公主明察。皇帝既是心烦国事，平阳，你进去替亲弟分分忧。皇上这几日胃口好吗？皇上吃得香，睡得好，身体安康，就是怒气未消。母后，以往弟弟心烦，都是食不下咽，睡不康宁，每每要策马出外，奔跑涉猎才能舒坦，但如今却一反常态。而且，此人乃跟在皇上身边的七门仆射段宏，此刻却持剑在此。孩儿相信，这该是皇上的安排，未必就是贪恋美色。母后，还是等皇上出来再问吧。我愿意等。太皇太后可不一定就此作罢。太皇太后驾到！参见太皇太后。恭迎太皇太后。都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参见皇太后。平身。谢皇太后。母后，母后要想见谁，去把他召到长信殿便可，何须一驾到此？多日不见皇帝，再不亲自来寻，恐怕就见不到孙儿了。彻儿是忧心国事，皇帝一心为国，是件好事。但国家大事不能轻率，许昌他们反对推行新政，也只是谨慎行事。皇帝听不进去也就罢了，
可是现在居然不上早朝，还久居妃妾殿中，这像话吗？娇儿，你亲自去请你夫君出来，和许昌等众臣子当着哀家的面好好聊聊国事。祖母，上次我要去，被指不自重，这次我可不敢去，怕有损皇后威仪，伤了皇后的体面。说这话就不失威仪吗？你是我大汉的皇后，大汉后宫有什么地方是你皇后不能去的？诺。好妹妹，先国而后家，皇上乃一国之君，既然已经下了圣旨，不准打扰，如果贸然闯入，恐怕不太好吧？公主是真怕违抗皇命，还是存心包庇假传圣旨之人呢？哼，我差点忘了，此殿的主人不久前还是平阳府上的歌姬呢。既然皇后不能内进，那就让我这个当姑母的长辈亲自进去请皇上吧。姐姐，平阳这孩子做事一向谨慎，他不可能会包庇人。倒是彻儿，他的秉性你是知道的。彻儿闹脾气不出来见人，是他不对。可是这么多人，硬是要逼他出来，叫他如何自处啊？哼，看来要哀家亲自去请了，看谁还要阻拦，谁都不许跟着。秋萍，走。诺。等等。哪来的拦路狗，竟敢冒犯太皇太后！西门仆夜段宏，奉皇上圣谕，阻止任何人进入兰陵殿内室，强闯者斩。圣谕，你知不知道此乃皇上的亲祖母，就是皇上亲临，也需称臣服命啊！啊！无论是谁，臣识君之路，只知死守军令。好，你既然一心求死，哀家就成全你。来人，在，拖下去斩了。够了！求太皇太后开恩呐！段仆夜确实奉了皇命，并非存心冒犯，求太皇太后开恩！求太皇太后开恩呐！你这个妖女，迷惑皇上，还假传圣旨！来人呐，将卫姬一并拉去处斩，通通拉下去斩了！太皇太后！混蛋都不要！皇上不在兰陵殿。皇帝在哪儿？孙儿在此。参见皇上。都起来吧。是殿皇上。太皇太后金安，皇太后万安。太皇太后，孙儿离宫，亲自去了河南，查吉案开仓之事。既是查案，光明正大，又何必故弄玄虚？彻儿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苏母母后，河南太守陈器告吉案，擅发军粮，孙儿深觉不妥，但不想奸臣有机防范。只有假以闭门，暗网查查。朝臣指吉案，擅发军粮，引致军心不稳，所以孙儿执意到边防查查，却发现李将军，臣在。你来说。禀太皇太后、皇太后，臣带兵镇守边疆多年，多是本郡征粮。甚至兵将自耕，从未动用荆棘3禾粮草。河南太守陈器诬告吉案，其实是记恨私卖储粮，谋利不成，却罔顾受灾百姓的性命。孙儿已把如此奸佞之徒就地正法了。杀得好！另外，路上查知，济川王刘明称上贡之物
受损不能剿，其实私相授受，更杀害欲告密的中尉。孙儿深知祖母仁厚，不忍杀宗族子孙，故派段宏传旨，废其王位，贬为庶人。不孝子孙，死不足惜呀！难得皇帝仁德宽厚啊！孙儿先前出外视察，也知道有官员以权谋私，没想到狂妄至此。如今终明白陈契等人为何陈词激昂，反对新政，原来是怕新制之下难以与官员疏通，无法中饱私囊。孙儿此次要还吉安公道，更要推行新政，严查所有郡国官员的贪赃之事。太皇太后，陛下，臣等定当尽早商定新政细节，也商讨一下将来军饷的运送。朕觉得由金鸡供应军粮，免地方重担也是好事。李将军，就请你与众卿下去好好商议。臣等告退。吉案留下。臣在。段宏。臣在。魏姬。奴婢在。堂下三人，一个擅自开仓，一个挥剑犯上，一个隐瞒顶撞，又该如何处置啊？其实都是孙儿。哀家不是问你，是问那个连皇后也敢阻拦，哀家的懿旨也敢违逆的人，是不是三个都该死啊？嗯？回禀太皇太后，奴婢以为，一个该赏，一个该放，一个该杀。那哀家问你，谁该赏，谁该放，谁又该杀呢？说！臣以兵刃对太皇太后，罪该万死。臣脚趾开仓，牵连段仆射与魏姬，臣该死。祖母，孙儿让魏姬说。回太皇太后，百姓饥寒则不畏死，不畏死则弑君之危莫如，天下乱之始也。吉案虽交之有过，但其放粮之举，抚黎民于水旱之患，止祸乱于未发之前，显皇上以仁德之名，应记一功，功过相抵，该放。那谁又该赏呢？昔日宋国被楚国围攻，解阳受晋景公之命救宋，不料途中被楚庄王擒获，反要他复宋劝降。解阳假意答应，脱险后却宁死也要从晋君命，而被楚庄王。解阳坚持承命为信，最终楚庄王赦之，而晋君绝之。今段宏受皇命，背礼而承命，忠君而信诺，该赏。那该杀的，就是你了。兰陵殿闭门拒客，虽是对君上守诺，但欺瞒太皇太后与皇太后却非圣意。奴婢作为臣下，作为晚辈，令两位太后奔波伤神，难辞其咎，该杀。说得合情合理呀，母后。如此说来，吉案是该放，段宏是该赏，哼，魏姬是该杀。祖母，魏姬助孙儿查办奸佞，虽然欺瞒两位太后，却情有可原。好一句情有可原呐！
那皇帝的意思是，这魏姬是该赏，更该放了。既然只是情有可原，而不合法理孝道，自然该罚。就罚魏姬1年内不予封号，着令继续学习宫规宫礼，以彰显太皇太后仁慈。好，好，好，彻儿，那2个人又该如何处置呢？即按开仓赈灾，功过相抵，迁为荥阳令。段宏冒死守命，忠信可嘉，赏金500。你等3人还不快谢恩？谢太后、太后、皇太后、皇上隆恩。温凉恰宜，果甜浓郁，酒香四溢。彻儿果然长大了，再不是祖母强拉硬抱都坐不住的毛躁小子了，越来越有人君之仪了。是祖母教导有方。这一口温酒，只是水、火和果肉的交融，尚且要细心慢煮，何况错综复杂的国事呢？祖母是指孙儿处置以权谋私的陈气和刘明太过分。奸佞之臣，杀以警重，处置得宜，皇上统帅百官，管理朝政，君主立威，更是无可厚非呀。谢祖母，孙儿今后定当尽心尽力，让百姓依风始祖。彻儿有此决心，祖母就放心了。把你祖父与父皇的基业交给你，只是立国策，不同于执法，不能一步登天。祖母还是不赞成孙儿除旧弊，行新制。治国如饮热酒，喝得过急只会烫嘴伤身，先小尝室温，不急慢饮，才能暖胃怡情。是，祖母。祖母并非要阻你行事，只是哀家身历3朝，深感人心难测，众志难统。为君者若不谨慎，不得百官拥戴，往后的事只会更难呐。孙儿明白，那孙儿就不着急，先找个君，试行新政，行之有效，再广而推之。这酒真是越饮越香醇了，酒好，心情就舒畅。哀家倒是颇想听听曲儿了。白明，在。备琴。诺。来，叫。
这几天我一直在嘀咕，怎么不用我进寝室？皇上既然在，收拾整理不是更需要用人吗？哎呀，原来是这么一出戏呀！说明你这个人信不过，怕你知道了会坏事嘛。你又信得过？你又知道皇上一直不在吗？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，是我害大家惶恐不安了。子夫跟段大哥这次能够平安回来，大家就应该好好的、开心的庆祝。今日能够庆祝，最要感谢的是段大哥。如果没有段大哥舍命拖延，子夫啊，早已成为刀下魂了。我只是受了皇命，都是都是魏姬在危急关头舍身相救，段某敏感妩媚。不是段大哥为亲兄，莫说段大哥是为我而犯险，就是你遇上危险，我也断不能坐视不理。好了，姐姐，段大哥，你们这么客气干什么？我们就是一家人嘛。我无亲无故，你们确实就是我的家人。就是嘛，我相信终有一天，一定会与父亲团聚的。其实段大哥跟我们互相照顾，大家早就像亲人了。对，像亲人一样。为了亲人，为了一家人，叫。魏姬，皇上召你现在到飞长殿见驾。有劳了，我即刻过去。如今皇上才是我们子夫最亲的人呢。哎，我们全都是亲人啊！子夫，你快去吧，我们继续啊！叫，来，叫。虽然暂时没有正式封号，但喝过这杯酒之后，你我就是夫妻了。陛下怎么能这样讲？陛下的正妻是皇后。皇后，名分上确实如此，可在朕心里的是你。当初叫你闭门拒客，实在是迫不得已。当时朕一想到你会为这事免不了受些罪。这怎么算是受罪呢？你几乎连命都丢了。可陛下不也赶得及回来救我吗？看，我完好无损，丝毫无缺。子夫啊，在我心中，不管名分如何，你才是我相知相交的妻。皇后是皇帝的正妻，而你，但愿与你放下身份，做一对朴实绵长、互相扶持的平凡夫妻。朕出宫体察民情时，见到有老妇将罗英视为珍宝，舍命相护。细问才知，民间视此物为女子出嫁的象征。我就命知事做了一条送给你。在子夫的故乡，女子出嫁，母亲会一边叮嘱，一边为心腹系上罗缨。只可惜，子夫没有这个机会了。你当初进宫的时候，连个正式的仪节都没有，这罗缨就聊作弥补吧。子夫为我系身，我为子夫系罗缨。
陛下，当年高祖皇帝与戚夫人也曾以五色缕相机定情，名为相怜爱。送你此物，也是以一缕细丝，仅系你我一生情分。但愿执君之手，扶持到老。如今朕内有贤妻支持，祖母信任，外有段宏吉案等忠臣守护，朕定要有所作为，不辜负你们的舍身相助。段宏哥哥送给你。子夫，段宏哥哥，我在这里。子夫，段宏哥哥，我迷路了。你别怕，我带你回家。你不是说北斗星可以指出方向吗？可是现在看不见星啊。虽然没有星，但是我可以当你的北斗星啊。好啊，走，走。我视段大哥为亲兄，莫说段大哥是为我而犯险，就是你遇上危险，我也断不能坐视不理。为了亲人，为了一家人，叫。皇上驾到！参见陛下。免礼。谢陛下。段仆爷将这发丝细心保存，必有什么特别意思吧？莫非又是什么民间习俗？是。民间习俗还真不少。看此发丝，有粗有细，非一人所有。难道是与夫妻情缘有关？是男女定情之俗。你将此物随身携带，想必它的主人是你朝思暮想之意中人。到底是谁？是臣数年前戍守边关时认识的女子。我俩相好，便按当地习俗结发。是关外的习俗？啊，既然牵肠挂肚，连结发都放不下，那何不结成连理？你是朕的忠贞之臣。朕为你赐婚。不，臣不敢。为陛下死忠，乃分内之事。何况那女子已嫁作人妇。想不到你如此痴情，念念不忘已做他人妇的女子。往事已矣，朕替你好好留意，物色个好女子。谢陛下，臣已无心情爱，求陛下也别放在心上。看来那女子伤你伤得很深。那好，你以后若有意中人，只管说来，朕即刻为你赐婚。谢陛下。本来朕今日心情大好，带了琴，想邀你合奏。不过既然你……臣不想扫陛下的雅兴。陛下既有琴，臣就跟陛下相和，正好断了这相思苦。也好。至勤，诺。今晚我们只奏激昂励志之乐，朕要扫走你一切忧伤。谢陛下。叫你来，是因为太皇太后赏赐了这上好的菊花露，想让你也尝尝。谢太皇太后，谢皇太后。这花露之味，入口时一苦一涩，可待此味蔓延后，甘饴之味也随之而来。韦姬，你入宫后也经历了不少风波，辛酸苦楚比比皆是。如今
也算是苦尽甘来了。奴婢本是一名歌姬，从未想过要博取何等尊荣。今日能坐于花海中，与皇太后和公主共饮花露，已觉万幸。你若喜欢，这汤露我便悉数赏你。既是赏你的，还不快谢恩？谢太皇太后，谢皇太后。这层层屋檐，一殿隔一殿，离皇帝所居的飞常殿看似不远，可大多数人却要走上几年，甚至几十年。高祖以来，后宫佳丽多不胜数，可真正能得圣宠的，又有几人？有些人总能捷足先登，有些人紧追慢赶，却难以窥见帝颜一面。魏姬能有幸得皇帝专宠，这固然好，但也别开心过头。可知道，正因如此，你便成了众矢之的。奴婢指望可以服侍皇上，实不敢专宠。奴婢感激皇太后提点，自会谨言慎行，与他人以心相待，以求和睦共处，避开一切纷争。我跟皇太后都明白，你从来无心起争端，以后你事事小心就好。奴婢知道。说实在的，我最看重的是皇帝的安泰。若他一边为朝廷操劳，一边又要为后宫烦心，3天2头为一个宠妃奔走筹谋，这成何体统？母后，奴婢谨记教诲，定不会再让皇上烦心。奴婢虽无力掌控人心，却有心掌控自己，绝不会出位僭越，恃宠生骄。望皇太后明察。这就好。思和在。看船备好了没有？诺。今天风和日丽，皇太后有兴致想去游河。魏姬，你也来吧。谢皇太后。母后与子夫同坐而已，登船游湖，还赐了祖母赏的花露。我也总算在回府之前，帮弟弟了却了一桩心事。不知弟弟打算如何答谢我这个姐姐呢？姐姐为我劳心，我自然是要谢的。只是这次赏的另有其人，我想姐姐要的就是这个。